这是另外的山头做，然后现在是要称去灌香肠。现在没声了，突然就没有声音。看声音回来，声音回来之前你会听到掉的声音。看一下，太多了不？我给你切点下来。这个我做腊肉的。你这个这个没称重量。你看，但是你可以你可以挖点下来，再给做饭吃。晚上也要吃吧？晚上家里好像还有肉，上次买的肉还有是吧？然后拿全带回去，老板送了一个肚子，给你回去饭。老板大气，真老板很大气啊！不是你拿着南瓜干啥呀？南瓜好吃啊！老总，辛苦了，老总。这要弄猪头，你多弄一点那个。又没声音了。注意，等一下声音回来的时候，你会听到它 click 的声音。有没有听到声音出现的时候，它有 click？但是一直去白杨树呀，因为今年不允许砍树，所以说就没有什么白杨，我得自己上山砍树了今年。然后把第一批树我们寄出去了，第一批的话大概有个100多斤果位的，跟200多斤这个川味的啊，横均寄出去家里囤一下。然后如果收到货的朋友们觉得这个还有它转的话，自己在家再挂一段时间，因为我们是农副产品做跟踪的，还有没有标签的啊？看一下，就是昨天晚上周姐拿过来架子，他去看了一下这个东西，然后嘞就可以把香肠放在上面，然后推到对面去，你拎不动。有天哪！看一下，然后放到下面，看一下周姐设计的，这上面可以挂11根。如果是阿姨他们往外搬的话，搬11次，现在14个。又没声音了，又回来了。这一次要花我100块钱啊，真的是。今年因为不让砍树，特别的累，特别的麻烦。今天是真的。